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包先生，我正来米兰逛街，看我遇到了谁？哇，肖战 ！Hello， 真的好巧啊，他就遇到了我，我是肖战。怎么样，战战？你来米兰已经多少天了？算一算，四五天吧。哎，四天，三天，三四天。你现在还有时差吗？有。这次来欧洲有什么很想打卡的城市或者地方吗？觉得好多，佛罗伦萨，然后 Roma 都想去看看。你记得吗？我们上次见面的时候，其实我特别的胖，然后其实从那个时候到现在，我大概瘦了20多斤，所以我现在自己觉得自己是个减肥博主。哦，你这么一说，我有印象了。但我发现你好像一直身材保持得很好。平时你们做什么运动？就是现在有氧做的比较少，因为想要增肌，所以就一些重量的一些运动，比如说推举啊、深蹲啊什么的。哎，那你练这个运动是为了为后面的戏做准备吗？其实就是想要一个健康的身体吧。其实我一直在减肥和控制体重，但是上次去重庆，我还是吃大了。吃了什么？我吃了火锅，我还吃了那个是不是叫江湖菜是吧？江湖菜。哎，那你作为地道的重庆人，你最爱吃什么？火锅，小面，炸酱面，对，江湖菜也不错。火锅你有最爱涮的吗？因为我上次才知道，原来什么土豆丝这些都可以涮在火锅里面。干贡菜，然后牛肉。老肉片，那我下次要试一下干贡菜，应该很好吃，很好吃。那战战，你知道我是包先生，所以我经常给大家介绍各种各样的包包。那今天作为 TOS 的代言人，我要给你一个考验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，来吧。当当，像我说的这只包包的话，如果让你介绍它的三个特点，你会说些什么？第一，先是这个 T Timeless 的这个标志吧，噔噔，这个小 logo， 好专业呀！一上来直击要害。因为这个包我也有了，其实，我比较喜欢上身的那种舒适性，我特别喜欢斜挎它，因为它刚好可以卡在这里。对，我看你在机场经常会背这种小包。没错，没错，它很方便，然后放手机啊，放个证件啊什么的，随身带的东西。就是它包包虽小，但它容量其实是很够用的。其实它的容量很大，虽然它看起来很小。然后还有就是它的这个皮革的柔软性，一摸就感觉很上乘。是的，天哪，感觉我的工作都要被肖战给偷走了，讲得太好了。那我们讲完包包的话，其实我还想问一点关于鞋子的问题。其实套子有很多很好看的鞋子，我看你平常其实运动鞋啊、皮鞋、靴子你都会穿，就你私人来说，你最喜欢穿的鞋子是什么类型的？如果要说舒适性的话，乐福鞋吧。乐福鞋，乐福鞋非常的舒服。哎，但其实像我的话，因为我没有那么高，所以我买鞋的时候特别会注意，就是它有没有厚底的设计。但是你比较高，你买鞋的时候还会考虑说它有没有厚底这样的设计呢？其实我是觉得舒适性会在我的考虑范围之内吧。OK， 好吧，那感谢战战了，我们等会儿继续逛街去了，就不打扰你了。好，好吧，那跟大家 say goodbye， 拜拜，拜拜。